大家好，我是大伟。最近遇到一位老人，年纪87岁，然后看起来非常的健康，面色红润，没有一点87岁的样子，看起来就是感觉很年轻。当时他是做一个动作，就把我吸引住了。我那个动作我感觉非常的好，而且非常的奇特。我跟他练了一下，我感觉这个动作真的是很好，值得去推广的一个动作。然后呢，他当时跟我讲啊，叫人活到老，站到老，这个动作就是他保持年轻的一个最核心的秘密啊，所以我把这个动作教给大家，大家可以跟我一起来试一下啊。这个动作很稳啊，很适合中老年朋友去练啊。我们来看一下怎么去做。那么首先呢，咱们要把我们的膝盖啊去顶在这个墙上。你看，膝盖顶在墙上以后，另一条腿啊，咱们要保持一个直立的站立啊，膝盖要伸直，千万不要弯曲着啊。膝盖伸直以后，我们的手啊去贴在墙上。手肘也要伸直，这里是两个直，膝盖伸直，手肘伸直，伸直手肘以后啊，我们这个手掌啊，一定要用5个手指指腹去贴在墙上啊。给大家近点看一下啊，这个手指的指，你看5个手指啊是这样去贴在墙上的啊，不要这样去贴，这样去贴啊。贴在墙上以后呢，我们这个时候重点就来了啊，大家看啊，看动作先做好，然后手指贴在墙上啊，是记住啊，这样。贴好了以后，哈，身体往前靠一点啊，靠一点，然后看，往前去做这个动作啊，身体站直，眼睛看着手指往上去做这个动作，来回的去做什么？看，给大家演示一下啊，这样去推啊，这样去磨蹭这个墙，这样去做，你去数100下到200下啊，100下到200下，你看，1、2、3、4、5、6、7、8、9、10啊，去做200下或者100下。做完了以后呢，咱们再换一条腿啊，顶住墙，然后身体往前，然后开始做100下到200下。腿要站直，手臂伸直，千万不要偷懒啊！眼睛看着你的手啊，头一定要抬，眼睛看着你的手。这个动作做完，你会有什么感觉呢？你会感觉后背，整个后背都是火热的啊，感觉你的这个气血啊、经络啊一下就通开来了，而且呢，它在摩擦的时候正好摩擦了我们的指腹啊，就是说在我们指腹上面也有刺激，而且呢，你的所有的力量2个腿都承受住了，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又能把我们的经络拉开，所以这个动作是非常好的一个动作。就是大家去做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啊，就是刚开始呢，我们可能做的时候会比较的不够那么灵活，没有关系，慢慢练啊。做到后面以后啊，我们尽量去把动作做标准的，记住2直，手臂直，腿直，然后呢，同时摩擦的这个速度啊不要太快啊，匀速摩擦，做好这2个细节，慢慢的你的身体啊就会感觉非常的舒服啊。我是大伟，大家可以把这个动作分享给身边的朋友和家人啊。大家关注我的视频，点赞、评论、加关注。大伟每天都会分享一条有价值的养生小视频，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古人云啊，筋长1寸，寿延10年。这句话到底是什么意思？古人如何得出来的结论？难道他每个人都量一下筋，最后总结出来的吗？当然不是。古人非常有智慧啊，他特别愿意观察，就发现啊，但凡是长寿的老人，4肢腿脚啊都非常的灵活，同时呢，这些老人他们的手掌啊、脚底更加的红润，而手掌、脚底越红润的人呢，他们的手啊、脚啊都更加的有力气。为什么会这样呢？最后得出的结论，原来啊，我们现在手和脚啊都是位于我们的末梢，手掌、脚掌越红润，就意味着我们的心脏越强大，泵血能力越足，我们的气血通达的就更好。所以呢，才有着筋长1寸，寿延10年。这里啊，指的就是我们的身体啊，如果更灵活，气血更好，那么自然而然，我们的寿命啊更加能延年益寿。所以呢，在这里我要教给大家一个非常好的拉筋步。这个拉筋步啊，非常的简单，动作优美，只要每天啊跟着去做，就能让我们的经络啊完全打开，四肢变得更加灵活，同时促进我们全身的气血循环。好了，话也不多说，这个动作非常好，我建议大家收藏起来。同时啊，马上我开始告诉大家这个动作怎么去做。
首先啊，咱们来讲一下动作。这个拉筋步啊，分为2步，一个是手上的动作，一个是脚底的动作，分别拉的是我们整个上半身和下半身。所以呢，它里面每个细节啊都非常重要，大家一定要认真看。我们把动作拆解开来，第一个就是大家把手跟我一样这样摆好啊，这个姿势啊非常简单，你看啊，就这样去摆好，摆好这个姿势，手掌啊朝前，5指并拢啊，把这个姿势摆好。然后呢，把它摆好以后，我们再看腿。腿是什么呢？只要去做一个箭步蹲啊，你看脚往前一迈，然后身体下压啊，压的时候呢，你注意啊，我的后脚的脚后跟啊是不能离地的啊，不能说你身体一向下，哎，脚后跟离地了，后腿弯了啊，不行啊，一定要把后腿绷直，身体往下压，脚后跟贴地。跟着我做的这个朋友呢，就能感觉到啊，你看我身体又往下压。大腿的内侧、前侧，包括后侧、小腿，全都把经络啊给拉开来了。这个就是这个动作奇妙之处。然后我们要配合手上的动作啊，手上的动作和脚底一起配合去完成这个动作。手往前，然后呢，我们一定要记住啊，你看，比如说我是右手的手指朝上方啊，然后呢，我就要迈我的左腿。大家看，把手打开。啊，你看回啊，然后呢，我们再练习一个基本步。你看，右腿朝前，左手手指就朝上。大家看啊，你看2，啊，后面脚后跟不能离地啊。我们手指在往上顶的时候啊，你看你要明显的能感觉你的胸廓被拉开，同时啊，手掌上面有一阵微微酥酥的感觉啊。我们再把这个动作啊给大家演示一下啊，走一个完整的，先把手啊摆好。现在我的是右手朝上，所以我们迈左腿，你看来，保持住，慢慢的起来，好，转，2，好，回。我这里呢，因为我在往前走啊，可能会出了这个屏幕的一个范围了，所以呢，我只能简单的从后往前给大家演示。大家做的时候找一个稍微空旷一点的场地，把这个动作啊练一练。手朝上，来看，1，动作啊不要急，慢慢做，好，转，来走，2，啊，你能感觉到你整个人啊被拉得非常的紧啊，包括我们的胸啊，包括我们的膀子啊，包括我们的腿部啊，都非常的紧。然后接着来走，啊，非常的舒服啊，再反过来转一圈。来走，啊，就这样反复的去做，啊，非常的好。这个动作啊，无形之中就把我们身上的经络啊全给拉通了，是一个非常好的动作。每天走上一个30步到50步，不仅啊强壮了我们的大腿，锻炼了我们的大腿，更能够拉开经络，促进我们全身的气血循环。这个动作非常好，建议大家收藏下来。同时跟着我做完以后，感觉身上经络打开了，一定要在评论区下方打上"有用"2个字，告诉更多的人，你的2个字啊会帮助更多的人无形之中做了一件善事。好了，今天视频到这里了，我是大为，感谢您的关注和支持。没有关注的记得给我点一波关注，因为在我这里会告诉大家更多的养生小知识。谢谢大家。大家好，肺部有痰啊是一个非常难受的现象。这种人群呢，一般多见于长期抽烟或者是这个体态就是长期处于一个不端正的情况嗓子咽炎，对吧？这个慢性支气管炎都会导致这个肺部它没有办法去清理出一些杂质出来。其实咱们的痰就是咱们要去清理出来的杂质，如果一直留在咱们的一个肺部呢，就会导致这个呼吸非常难受，有如一个东西咽就是卡在这，你咳也咳不出来，你想把它咽下去吧，咽不下去这种感觉真的太难受了。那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方法，就是咱们通过震荡的原理去把这个肺液里面的这个痰往我们中间去赶，然后呢就把它排出来这个方法呢其实非常的好，而且长期去做的话，可以有利于咱们这个肺部的一个健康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方法怎么做。其实这个方法很简单，我们只需要把手抬起来它的这个体式很重要你其实这个方法我先跟大家讲一下就是用这个手咱们以这种形状去拍就可以了。但是你这样去拍没有什么用，为什么呢？你这样去拍，它这个震荡它只是震，它不能把它去往中间去赶。咱们的这个肺大家都知道，左边一个右边一个，对不对？咱们把痰往中间去赶，从肺液里面赶出来就可以通过我们的气管把它咳出来那我们首先这个姿势很重要，咱们抱头然后这个腰微微的
啊，你看腰微微往一侧偏一点啊，偏一点，然后把我们的腋下这一块露出来，然后看大家看我这个手啊，就1、2、3、4，看啊，拍，往上拍。拍的时候啊，大家可以注意一下这个呼吸啊，比如说我拍的时候，往上拍的时候，我就吐气啊，然后呢，看啊，拍吐，然后吸一口气，吸气的时候你可以继续在下面拍，吐气的时候往上走，吐，然后吸气的时候继续拍，吐气的时候往上走，啊。我们每天大概就是说单边啊可以拍一个300下到500下，然后右侧一样的，这个300下到500下很快的，其实就2、3分钟的时间就拍完了啊，最多4分钟啊，然后再来拍，吸气啊，吐，再来吸，吐。这里注意一点，为什么吐气的时候，你看我啊，吐气的时候为什么要撅嘴？啊，因为在撅嘴的时候，你才能让你的这个气压啊更好的让你的膈肌啊上升，膈肌上升，我们讲的手法嘛，松懈膈肌，膈肌上升，把你的这个肺里面的气压往上顶出来。所以你看，你这样吐和这样吐，吹气球的吐是不一样的。我吹气球的吐法啊，撅嘴的吐法是可以把我的气体全部吐出来，再吸入新鲜的空气，再吐出来。这样的话，再配合我们手法往上拍，就可以把痰啊慢慢的排出来。好，我们继续吐、吸、吐。大家有没有发现我吐的气很长啊？我一定要把这个肺里面的气啊慢慢吐上来。所以这个方法它其实是练了2种，一种是吐气，吐气的时候啊，它激活你的这个深层肌肉，就是膈肌，咱们的膈肌啊。第二个呢，就是咱们拍的，把这个痰啊往我们这边赶的时候，再通过吐气啊，用气体啊，再把它能不能带出来一些。然后慢慢的我们做，然后这个肺部啊可能就开始痒了，就开始有这个痰啊。就原来可能这个痰值比较难受，拍，哎，这个痰可能就开始往上涌了啊，然后咳，哎，痰也咳出来了，哎，那种感觉可能也随着你拍，那种异样感，虽然没痰没咳嗽，但是它没有了啊，这都是很常见的现象。但是有一点要注意啊，如果你的这个心脏啊装过这个起搏器啊，这个心脏功能呢就是不太好，那不要做这个动作啊，这个动作只针对于这个心脏功能完好的啊，是可以做的。那么我是大伟，那希望大家今天这个视频啊，可以帮助到大家啊，解决这个肺部的一些问题，有痰的问题，大家常去做。那这样做呢，除了改善肺部啊，其实对于我们身体健康也是非常好的。在养生当中，我也是经常建议大家啊，多拍这，因为为什么呢？这里是我们的极泉穴啊，下面有我们的神经啊血管，这样拍的话，其实对我们的手的供血也非常好。所以大家会发现我的视频里面很多内容是相通的。为什么相通？因为它们的核心其实都差不多。你理解了这个核心，其实很多方法就是通过这个核心慢慢演变出来的。好，那我们掌握了这个核心啊，其实捅破了就是一层纸嘛。掌握了这个核心，就有很多方法能帮助我们的身体。我是大伟，让大家关注我的视频，点赞评论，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腿脚不好的人一定要先学会摇胯。古人经常说啊，胯来腿之根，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们的胯部啊，才是我们腿脚真正的一个根。如果说你的胯部啊打不开，那么你的腿脚啊就会容易发生没有力气啊、经络不通啊、气血循环受到影响。这句话是非常有道理的，大家可以看一下自己身边，如果有一些腿脚不好的人，或者自己腿脚不好，你看一下你的胯是不是很难打开，胯部是不是非常的僵硬。其实呢，胯部为我们的腿部根，还有另外一个说法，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整个气血的通道都要经过我们的胯部。当我们的胯部啊变紧了，那么随之而来的就是说这个气血的通道啊受到了挤压，气血啊流通不顺畅，而且啊紧接而来的就是我们腿部的经络啊完全就会受到影响。所以呢，想要你的腿脚变好，腿脚有力量，一定要学会今天的这个摇胯动作。我今天要把这个动作分享给大家，大家跟着我念完以后感觉有用的，评论区下方打上有用2个字，同时要把这个动作啊记得收藏下来，并且转发给身边的朋友和家人。现在我来教大家这个动作怎么去做。咱们腿部的摇胯动作啊非常简单，而且有一个口诀叫做摇3推1，大家记住啊这个词摇3推1什么意思呢？我们一边演示啊一边给大家讲。
腿部摇胯怎么去做呢？我们只要坐着就行，把腿啊，你看像我这样架起来。架起来以后呢，你会发现一件非常神奇的事啊，就是说有的人呢，他这个腿啊不能完全的啊往下压平，他只能啊这个腿啊就变成这样的形状。你看这个腿部啊就非常的僵硬，所以呢，我们需要摇胯是什么呢？要把我们的这个腿部啊变得更加灵活啊。那我们怎么摇呢？其实动作已经出来了，双手按着我们腿部内侧，慢慢的，你看身体往前，侧面给大家也是一样，身体往前，手往下压，你看。1、2、3啊，咱们不同的角度给大家演示一下。你看，摇1、2、3啊，摇完3次，推一下，用我们的手肘从我们大腿内侧的根部往上啊，你看，揉，好，手再往上，揉，手再往上啊，你看就这样啊。做的时候啊，即便我没有碰我的脚底，但是你能感觉到你的气血啊正在往我们的脚底啊去涌。为什么呢？因为这里是我们的一个肝经啊，我们的整个气血通道也在这里。所以呢，你把这个内侧给它放松开来，对于我们的腿脚的好处啊是非常多的啊。所以呢，你看我们推一遍，然后再来摇3下，1、2、3啊，不要着急，慢慢的摇，再来，你看从下面往上推啊，揉几下往上移一点，揉几下往上移一点啊。动作做起来啊，你们刚开始做可能不熟悉，但是你做一做会发现这个动作非常流畅啊。再来摇3下，1、2、3，好，来，你看，慢慢的啊，边揉边往上赶啊，就把这里的气血通道啊给它打开了。好了，我们就这样摇3推1，我们算一次，我们做上一个6到8次就可以了。做完以后呢，你把腿放下来啊，你看一边腿啊是做过的，一边腿啊是没做过。这个时候你用手啊放在我们做的腿上啊两侧，然后呢来回的你看摸一摸，按一按，再放在没做的腿上，你看再这样按一按，你会发现我们做过的腿啊变得更加的柔软，而且肌肉啊会变得有弹性。站起来走一走路，这个腿部啊就非常的舒服，感觉力量全部都回来了。好了，我们现在再把我的右侧再做一下啊，大家此时呢可以跟着我一起做，腿敲开啊，不用管你腿部的角度，即便你腿是这样的没有关系，我们做你的腿啊就好了。好，你看我们来1、2、3啊，记住我们的身体啊一定要往前啊，用身体带着手臂的力量往下压。好，来看往上。啊，揉一揉，往上推，揉一揉，往上推，推到顶啊！摇3推1，再来1、2、3啊！你看，来，慢慢的往上去走。好，再来，你看1、2、3啊，摇3推1啊！这里呢，因为视频时长的问题，所以呢，我给大家就演示一个3到4下。我们正常啊是做7、8下左右。好。做完了以后呢，大家自己啊去感受一下你这个腿部上面的一个变化，你会发现啊腿上面的经络通了，真的是给身体啊能带来很多奇妙的感受，而且啊非常神奇的是啊腿上经络通了，你去走路啊这个腿脚的劲啊一下子啊就回来了啊，腿脚变得非常有劲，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动作，现在分享给大家，希望大家把这个动作啊首先是收藏下来，并且转发给身边的朋友和家人，你的一个小举动啊会帮助身边更多的人，从而让他们也解决了自己身上的问题，无形之中做了一件善事。我是大为，没有关注我的一定要关注我一下，在我这里啊，你能学会到很多别人那里的不传之秘，这些方法都是非常好的一些方法，真正意义上帮你改善你自己的身体啊！感谢大家的观看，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今天教给大家一个非常厉害的小动作。这个小动作啊，每天你只要做上5分钟，就可以快速的打开我们全身的经络，增加全身的一个气血循环代谢，把身体当中不好的一些杂质啊全部代谢走。这个动作呢，是一位96岁的老先生啊教给我的。他通过这个动作的练习啊，已经收获了非常多的一个好处，不仅让自己的身体啊变得更加强壮，而且96岁的年龄啊，整个人看起来啊非常年轻，就像80多岁一样，身子骨啊非常的硬朗。我看这个动作啊非常的好，我自己也练了，非常的实用，所以啊特地来分享给大家。
大家看完以后感觉有用的，做完以后浑身上下冒汗发热的，经络感觉打开的，评论区下方打上有用2个字，同时记得一定要把视频收藏下来，跟着我一起去练。好，那咱们首先来说一下这个动作的基本功。我们需要借助一堵墙，然后呢，整个人先贴着这个墙。贴墙站呢，它是有讲究的啊，双脚要并拢，然后同时用我们的脚后跟紧贴着我们墙底的一个贴脚线。同时呢，我们要把我们的大腿后侧、臀部以及我们的腰部背部尽可能的就是吸附在这个墙上。你要感觉整个人贴在墙上一样，让你的小腹使劲往里面收。当你完成了这个准备动作以后呢，我们就开始动作。首先我们要把我们的双手向上伸展开来伸展开来。我们把我们的后脑贴在墙壁上。用我们的这个4个手指的指腹你看我这个手4个手指的指腹，尽可能的贴在这个墙面上，就这样保持住。好，这个动作呢，你看起来的时候是会比较简单的，但是你像我就这样静静的站直，保持住，你会发现不到1分钟的时间，你的额头后背就开始出汗，同时呢腹部发酸，整个手上和脚上也会微微的发热。这是为什么呢？因为通过了这个站姿，我们快速的打开了我们身体的一个循环。像很多人身体不好的，体质比较虚弱的，甚至感觉自己的后背平常比较驼着的，不够挺拔，都可以通过这个动作的练习来快速的改善身体上面的一些不好的现象。那么在这里呢，我建议大家刚开始你去练习这个动作的时候，一定要把每个细节去做好。很多朋友做这个动作他看着是一样去做，但是他这个手一摆，然后这个肚子就怎么样了？往前一顶出来了然后形成了一个什么姿势形成了一个这样的姿势这个时候呢就错了所以我们在做的时候，一定要先找到什么呢？身体靠着墙尽可能的让身体先体会到这种吸附在墙面上面的感觉。然后呢，我们慢慢的把手举起来。举起来以后，用我们的4个手指的指腹贴紧墙面，手臂也尽可能的靠近墙面，就这样，静静的站一会儿。想象一下这个身体呢被分成2节然后上面的身子往上去发力，下面的身子往下去沉有一种被从中间拉开的力手不断的向上去探索就这样静静的保持住，然后慢慢的调整呼吸，来吸口气，深深的吸气。缓缓的吐出，深深的吸气，缓缓的吐出就这样静静的去站。我们一般建议大家前期你站个30秒到1分钟，感觉身上微微发酸了休息一下，然后呢休息一会儿再站一下，一天站个3到5次。慢慢的我们把时间延长，把次数缩短。那时间从刚开始的1分钟或者30秒变成了2分钟到3分钟，次数也由原来的5次变成3次2次，最后变成了什么呢？一次我们站上一个5分钟的时间就够了。一天你只要站5分钟，身上的经络全部打开，而且你只要能够坚持站上1个月，你会发现整个人的身体都会有一个非常明显的变化。好了，今天这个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我是大伟，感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谢谢大家。